我这只银幕利啦，啊，我惊水的管理啦。你没换一支啊？哎，我小弟啊换呀，我家己无出力啊。你去搬一支啊？一支怎么无变？后边只满载。一只。哎，这翼月啊，一只是翼月啊。哎。这叫做意大利航运。哦。啊，伊个船啊，袂有长龙。哦。塔利啊。塔利啊。啊，袂有中型，佮租转来安尼啊。哈？佮租转来安尼啊。系啊。有部分船只卖给那个卖给长龙啊。啊，像这只无，我做的讲唔对啊，他来高雄的最大只有到七万啊，啊他。在海外的话，有到那个有到凤翔站的哦，黑猫十四班的，对啊，系啊，一间哦，系啊，太平洋航运的一间啊，在佛山佛山边会不会啊？因为他这个船的特色就是他的稻草夹是黄色的，哎，龟龟那种色的。那个船舱内底拢放无些空的啊，拢空的啊，那是顶管的。这只船东不是太平洋联合的，那是船舶运营商加太平洋联合的。这不可能现代较侪。以前整个乙新无，乙新有买他的船，改变船啊，改变船啊，啊没有太大的改变啊，就只有改名字，然后烟囱的那个 PL 改回胶啊，啊羽毛轴把它，那是个几啊？也七万多的，看起来就会九万多的，因为这大只，这水够浅，对吧？不落起来，怕水用拍啊，拍啊，哦哦，螺旋桨都看会到的。哦，这只特殊啊，你看下螺旋桨在拍。一路旋转，那也做内侧，做外侧。我捌看过伊咧拍这边了，停下了无去拍。哎，伊咧头前无，头前迄个迄伊的迄个标志是啥物意思？这是伊标志。遐是伊的，啊像个红条仔。哦，伊遐是毋是有一个迄落啊？下口有一个迄个小螺旋桨。哦，伊迄是螺旋桨标志哦，可能啊，有可能伊遐有一个迄个船头迄个侧面的螺旋桨。啊，有咱两个的。哎、欸，有真两个。真个。遐迄个就整个几吨呢？吓哦，安尼就真无几吨船，阿着塞会行嘞。我讲，夹个做迄个。嘿啊。哦，我即摆较紧啊。这是咧加速哦。嘿，即摆咧加速。即摆咧加速啊！哦。这样那个，咱那个拖油塔，
我听人讲，迄你要怎看足好睇？会当讲，会当一支一支啊，边仔有迄个那个管子，那个弯来弯去，嘿嘿嘿。哦，去趴馆的哦。啊，伊个后边迄后边刻度，迄个倒咧看。系啊，全倒啊。我看伊迄个一家厂 ，Ever Derek 一家，他的引擎是独立式。独立式的哦，拿独立式啊，就是只要在像这样低速在要靠左边的时候，两只烟囱是在冒烟的。哎、欸，啊，只要它靠左的时候，它只有剩一只烟囱在冒烟，另外一只没有。哦，以前两个螺旋桨还是一个螺旋桨，那没科学家，哎、欸，几多年啊？几多年哦？没有、啊。哎，最近两年人讲，在主机哦，在主机，而且不是那个独立式运转。哎呀，两家呢？两家叫你讲按两个配合啊，对。我讲起两家，像两家。